鼠小弟捉迷藏。太阳公公笑眯眯，今天天气真好啊。啊，不好，有一朵乌云飘过来了。太阳公公在玩捉迷藏吧？我们也来玩捉迷藏，玩捉迷藏喽。想玩的快点来吧，要捉迷藏吗？一起来玩捉迷藏，石头、剪子、布，鼠小弟，你输了。藏好了吗？还没呢，藏在哪儿好呢？就藏这儿吧。藏在大象哥哥的后面，藏在这儿，鼠小弟肯定找不到。藏好了吗？藏好了。哇，大象哥哥的旁边是什么呢？找到了，大象哥哥，你往旁边站站，我找到你们了。咦，明明在这儿的，到底去哪儿了呢？能藏在哪儿呢？我还是觉得大象哥哥的旁边有点奇怪。咦，没有啊。大象哥哥的后面也没有。大家到底藏哪儿了呢？大象哥哥，你知道吗？我不知道。太阳公公又笑眯眯地露出了脸。小熊、小猪、小兔子、小松鼠，还有鼠小妹，我找到你们了，还找到了太阳公公。